一經過咧就好容易俾佢吸引咗，即係好搶眼啦！每一啲細節位就見到。屹立喺土瓜灣超過半個世紀嘅白宮冰室，四年前結業。细个成日喺土瓜湾出没嘅阿 Man 觉得呢度带俾佢好多亲切感。上个月底摇身一变，好似变咗博物馆咁，都系呼吸咖啡老细青龙嘅收藏品。难得嘅系白宫冰室呢四个大字，同埋几何形窗花都得以保留，都系青龙租呢度嗰阵叫原来嘅老细唔好拆噶咋。至于嘢食，材料要求严格，例如自家烘焙精品咖啡，用咗印尼同埋云南嘅咖啡豆。呢度当然欢迎单车友帮衬，除咗可以停泊自己嘅单车，阿 Man 仲影低街坊嘅单车添。而位于鸿福街嘅贵记，品质就五十几年维持不变，豆腐花零舍滑，阿 Man 细个嗰阵都食过噶。咁其实我一直以为随住时代已经慢慢冇咗噶啦，但系去我带翻踩单车嚟，先发觉居然仲喺度，咁啊觉得好惊讶。更加获得腐乳之霸的美誉，不过负责人喜欢低调不上镜，和妈妈默默一起守护这间老店。至于土瓜湾的建筑比食店的历史更加悠久，在1908年起的牛脊屠房被评为二级历史建筑，现在化身牛棚艺术村。可惜三级历史建筑50年代起的东方纱厂就没那么好彩，由于业主和当局无法就保育达成共识，结果只是拆剩一个窗。如果想跟阿 Man 的路线，可以参阅以下的地图。